Hello，欢迎你回到我的频道。我们今天要做一个简单的 Shure MV51的一个开箱。那这个包裹呢是今天下午送过来的，然后这一款是相对新的比较一款。这边是它的外观，就是这个是新款的，老款的话好像就是有一点差别。新款我记得有一个就类似于绿色的这种标识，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旁边有一个这个，就老款的话好像不是这个样子的。然后上面有一个封口。哦，不是这边，在这边有个封口。我之前其实是用 Blue Yeti 麦克风的，但是那个太重了，所以后来我想换一个 Shure 的这个麦克风。这里面首先是它的合格证书，然后这边是类似保修卡什么的。然后我们先放到边上。这边是 Shure 的说明书，然后这边就是它的主体了。就我觉得这个主体还是蛮小的，但是好像也蛮有重量的。因为买之前我看了网络上有很多的测评，但是因为我的电脑是 MacBook Pro 的新款的，所以只有那个 Type C 的一个接口，所以后来我看到它的新款也有上 Type C 的，所以我决定买了这个，就是最新的这一款。然后先看这边吧，这边就是一些数据线什么的。第一根的话就是这个是，这个就是 USB 的一个接口，你能看得到吗？这是 Micro USB 转 USB 的一个接口。对，这根我基本上就用不到了，因为我没有这个 USB 的一个接口。然后第二根的话是 Type C 的接口，这根我直接拆了吧，因为这一根我的电脑需要用。这里就是 Type C 的一个接口，然后是和 Micro USB。然后第三个好像是可以，就是连接 iPhone 和老款的 iPad 的一个接口，对。然后这边对，就是 iPhone 的这个接口。我觉得这个也可以用吧，但是我应该不大会用那个 iPhone 去做录音。然后应该还有一个就是支架的那个扭在后面的那个圈圈的一个转接的地方。最后就是它的一个主体了。喂，还蛮沉的，就是抓在手上有那种沉沉的感觉。把这个盒子拿掉。
这就是它的一个主体，我觉得还是挺好看的。然后可以这样子，然后因为有时候就是这样子，高度可能不够嘛，所以我还买了一个支架，待会也一起拆一下。它这边的话是有几个按钮，然后这个就是静音的，这个就是耳机，然后这个就是平音，还有这边就是讲话的时候，就是然后这边是音乐、吉他，然后音响，反正它有几个功能你可以去按。它这个屏幕好像是触控的，就是你可以去调节你的音量的大小什么。我觉得整体的外观我还是蛮喜欢的。然后我拆一下我买的支架，这个支架是跟这个麦克风一起买的。也是官网给的一个，官网就是套餐里面的一个支架，但感觉还是稍微有点沉的。哦 ，OK， 就是这样的。然后这个就比较简单吧，这个好，就是很塑料化。然后这个应该是它上面的一个类似放在一起的吧？啊，这样子转在一起。对，然后下面就是一个底盘，底盘还是很重的感觉。但我如果外出的话，其实不大会带这个支架，就感觉带那个就好了。支架主要是方便在家里用，这里也是可以旋转的，扭进去。然后，但我哦，它这个是这样子，可能就是这个就直接这样子，对吗？应该是的吧，我没有看说明，那就这样。哎，不是，好像不是，还有一个盒子我要再拆一下。还有一个这个我没有买，这个估计是可能是官方送的一个喷麦。这个不要弄差了。哦，对，就是一个防喷的这个，哎，这个是送的，我当时没有买这个。哇哦 ，it's great，那这个真的看起来很不错哎。那这个，天哪！这是一个防喷的一个滤网，
我蛮喜欢这个的，但是怎么夹呢？OK， 然后这边就是一个简单的开箱了。然后我再看一下这个怎么去组合到一起。这样子吗？天哪，这个我不怎么会用，感觉有点怪怪的。对，然后我再问一下客服干怎么才能更好的装在一起。好，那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到这边啦。